各级党委和政府要高度重视社会治理工作，落实社会治安综合治理领导责任制，切实肩负起促一方发展、保一方平安的政治责任。全国社会治安综合治理创新工作会议10号至11号在江西南昌召开，中国中央政治局委员、中央政法委书记孟建柱在会上传达了习近平总书记的重要指示并讲话。会议强调，政法综治战线要认真学习领会习近平总书记重要指示精神，全面贯彻党的18大和18届3中、4中、5中全会精神，紧紧围绕5位一体总体布局和4个全面战略布局，牢牢把握推进国家治理体系和治理能力现代化的总要求，主动适应新形势，切实增强工作前瞻性，坚持立足当前与着眼长远相结合，积极推动理念、制度、机制、方法创新，为全面建成小康社会创造安全稳定的社会环境。国务委员、公安部部长郭声琨、最高人民法院院长周强、最高人民检察院检察长曹建明等出席会议。